家好，我是 Lucy。今天台湾新事呢，有点像是自然课要上课了。我们邀请到的呢是松山社大植秘兼讲师，他是一个城市养蜂计划的一个发起人。我们来欢迎蔡明宪蔡老师。Lucy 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这个抬头呢稍稍有一点长，然后呢，我刚刚开始前3秒钟把它记下来，讲的有点突兀，蔡老师不好意思。好，老师其实从103年起，不管是在像是农会啦、博览会啦、社区大学啦，都可以看到老师的推广的足迹，对吗？是。那目前是不是有103年到现在，影响了多少的人，或者是多少的单位都来跟随你来发行？比方说，我想要多认识养蜂这件事情。其实我们是跟一些单位合作，然后让大家透过这个机会了解蜜蜂的生态。对，那在社区大学是我们算一个基地啦。我们在社区大学里头就是有开设养蜂课程。当时的想法就是说，对，我们有一些画面，老师上课的画面。对，当时我们就想说。大家很喜欢吃蜂蜜，可是对蜜蜂都不是很了解，就觉得看到蜜蜂就想要把它赶走或杀死，所以我们就在松山社区大学就开了养蜂的课程，然后之后有跟单位合作，例如说我在农会有开课啊，那有些人很喜欢养蜂，就很喜欢吃蜂蜜，所以有一些是他主动来跟老师联系的，还是老师会去这些单位来做推广？那我们有开课，例如说在社区大学开养蜂课，在农会开养蜂课，那透过这些课程。让去传达一些蜜蜂的知识跟蜜蜂养殖的技术。好，其实我们对蜜蜂呢有一些误会，那有更多的是不了解，对不对？因为我们害怕那东西其实叫虎头蜂，可是就连虎头蜂它其实也是蜜蜂的天敌，对不对？老师刚刚有带一些画面，就是照片给我们看说，台湾的虎头蜂的种类有哪些？我们可以看一下，老师有讲到右下角，对不对？几只是比较凶悍的，对。全世界大概有20几种虎头蜂啊，台湾目前发现是总共有8种。那每种虎头蜂它的这个攻击习性其实不太一样。那我们大家都认为虎头蜂很凶啊，事实上，真正很危险的，其实就是在照片中，右边数过来，从右边数到左边的前3种，这个是最危险的。对，那这几种我们在山区啊或者在平常看到都要特别小心，但后面的几种像。左上方那个威氏虎头蜂呢，其实数量很稀少，只有活在海拔要1500公尺的山区，比较不常见。对，那资料很缺乏，所以其实虎头蜂有不同的攻击性，就是警戒范围跟攻击习性。那我们只是看到它的时候，最好的方式是保持距离。是，对，因为虎头蜂如果你有些虎头蜂太靠近它的时候，它就会有警戒性，那它就会想出来叮你。那我们只要离开它的蜂巢，其实可以保持相安无事。好，那其实老师他其实也有在一些，比方像是我们看到了蜂巢，我们会打电话，或者我们看到虎头蜂打电话，哎，赶快叫人家来清理，来赶快把他们赶走。那老师其实也有在像是一些消防单位来进行解说嘛，对不对？那通常看到的，我们来看一下各式各样的蜂巢，我们看到哪些蜂巢应该要提高警觉呢？其实这个照片里面其实有三类的社会性蜂类。最下面的2个呢是虎头蜂的蜂巢，一个正面，一个反面。我们在野外看到的，通常就是它的外观就会像是左边下面那一个最大片的，比较不规则然后它外面像有一点这个材质是像植物纤维，那个不规则是因为它是已经残破的一小部分。它如果在野外看到是一个球状，对，它是一个有包覆的。那胡蜂的另外一大类的就是长角蜂，主要是在图片的上方，右上方，它属于长角蜂类，是也是虎头蜂的亲戚的，在分类上是长角蜂亚科。但它比较无害，对，它比较温驯，是对，可是它常常筑巢会筑在人类活动范围的区域，那例如像屋檐啊，或者是田里面的树丛啊。它不需要到海拔这么高，我们其实日常是看得到这些蜂窝的，它非常常见。所以被通报的时候，其实老师各式各样都会看过嘛。对，然后它跟蜜蜂很大的这2种胡蜂类跟蜜蜂很大的差别在于它的巢的外观。最左边那个黄黄的那一个就是蜜蜂。蜜蜂的巢呢，它是左右2边的，它的6角形是左右2边的。是。胡蜂的巢，它的巢口是朝下的。是。那虎头蜂跟长角蜂，我刚刚提到虎头蜂有些很凶，那长角蜂相对温驯。那怎么去分辨虎头蜂和长角蜂呢？看它巢的形状。是。有个小小的口诀叫做
莲蓬头是长角蜂，有外罩的是虎头蜂。莲蓬头是长角蜂，有外罩的是虎头蜂。就是长角蜂的巢呢，它最大不会超过一个成人的手掌，然后巢口一定朝下，然后个体数量很少超过50只以上。对，我觉得这真的非常受用哎。对，然后虎头蜂呢，它就是一个球状的，它有一个外罩包覆，然后通常在树上，然后有少数的1-2种，它的巢是在土里面。因为大家最害怕就是我看到什么，我应该要赶快跑远一点。那如果今天老师讲过之后，相信大家对就是一定距离上的保持，我看到我就要有警觉了。因为刚刚在开播之前，我们还聊了我们为什么会这么害怕蜜蜂、虎头蜂就是这么多种类的蜂呢？都是因为可能有些人小时候看过电影。被电影的影响，或者是被一些卡通的影响，我们看到就要跑，因为就会被蛰了，好像就会死掉，会很痛。这都是一些错误的误会。对。其实我们看到蜂巢呢，其实只要保持距离就可以了。是，因为不同的蜂有不同的警戒范围，有一些像刚刚在前面照片有看到那个中华大虎头蜂啦、黑腹虎头蜂，它是真的比较凶的。这种虎头蜂，它的警戒范围非常大，可能它5到10公尺，你只要靠近它，它都会准备出来叮人。那有些虎头蜂就是你可能要靠近它到1-2公尺，或是你要碰到它、拍到它，它才会要冲出来叮人。所以警戒范围不一样。那我们不必这段时间我们不用先去看说哪一种，我们就有个概念，就是看到蜂巢保持距离。那其实都可以相安无事。我觉得老师做了一个很好的比喻，是你也不希望陌生人到你家门口走来走去嘛，对不对？所以你也要跟他保持距离。那并且老师有提到，就是遇到了，他真的追过来了，跑是最有用的，好不好？因为跑了一段时间，他也会累。对，就蜂巢都有个追击的距离啦。是。那通常一开始，如果你发现蜂在你身边盘旋啊，或者是在还没叮你之前，你就是慢慢的走离开，然后不要太大的肢体动作。可是如果当你已经被叮了之后，你蜂类身上那个费洛蒙，它有一种警戒费洛蒙，这个费洛蒙就是告诉同伴说敌人在这边。这个费洛蒙的意思是，它会呼朋引伴吗？对，所以把你赶走。这时候你就要赶快离开，你就不要再留在现场。所以分为2个阶段，一个是预防就是我们在山上要观察，然后尽量跟蜂保持距离。那再来就是在还没被叮之前，蜂在你身边飞来飞去的时候，你就是慢步的离开，静静的低头离开。等到真的不小心真的被叮了，那就很危险，那时候赶快离开它的警戒范围。我以为它叮完没事它就飞走了，没想到它还会呼朋引伴，对，还蛮可怕的。是。好，那在就是我们这个户外的应该说有喜欢到比方户外去野餐啦、爬山啦、远足的人，要特别小心的季节。老师刚刚讲到，其实就是秋季。对，因为胡蜂类的它的生活史是1年。它会在春天的时候呢，蜂后会独立建巢。到了春天、夏天到秋天的时候，巢会变最大。所以为什么我们在9月、10月常常会有这个蜂蛰的新闻？主要是因为这个时候的蜂的攻击性最强。到了秋末及冬天的时候呢，整个蜂群会瓦解，然后已经交尾的蜂后会躲起来冬眠，等到春天再出来独立建巢。所以整个胡蜂的生活史是只有1年。我们如果在野外或者在住家附近，如果看到一个蜂巢，胡蜂的蜂巢，去年看到它，今年还看到它一模一样的，那它一定是旧，它一定是空的。因为虎头蜂啊、长角蜂，它们新蜂后在筑巢的时候是自己筑巢，它们不住2手房。你是说它不会飞？这边有一个窝耶，我来住这里，不会这样子。它一定会自己盖。是。对，所以我们在秋天的时候最大。常常被叮的原因就是蜂巢最大，常常被叮的原因就是在这里。OK， 好，那这是刚刚帮大家一个算是解惑吧。我们先破除自己心里面害怕的部分，我们再来了解那老师推动的城市养蜂。刚刚老师有提到了，就是城市养蜂其实是我做这件事情的推广，我要有一个名目。那不仅是城市，老师其实在全台湾各地，乡下也是啦。因为蜜蜂就是一个在我们生活周遭看得见的朋友。那在城市养蜂的时候，我们最常养的蜂类，老师有带照片来哦，是这个东方蜂跟西洋蜂，我们看一下。好，老师这个是东方蜂。东方蜂，对，我们台湾俗称野蜂。野蜂指的就是它。这个是我们在推广蜜蜂教育，就是养蜂过程
常常推广的其中一个蜂类。是，然后我刚刚其实对于这2种照片，它其实没有任何的名字打在上面，我的分辨方式是颜色比较浅的是西洋蜂。我自己是这样认啦。哦，西洋蜂这个是西洋蜂，然后这张照片我还特别挑，它刚好有拍到蜂后。真的吗？就是我们右下角的那个黄色的 logo，再往上一点点，往上往左一点点，一个很黄屁股大只的那一只，它看起来有点像虾子。其实蜜蜂的幼虫，在台语有个行话就叫螃黑。螃黑，因为那个蜜蜂的幼虫是 C 字形，躺在右脚，所以我的想象是对的，就是螃黑。那个指的就是那个，因为有点像虾仁，它的幼虫很像虾仁。有刚刚这样看有对，不过那个是成虫，我们照片上的是成虫。是。对。这是老师在做养蜂计划发起的时候，我们常常会饲养的2种蜂。对。那其实我就是教这2种。好，老师今天有非常就是很棒、很贴心，帮我们带来这本书，可以来帮我们解惑。我们自己在这个直播之后呢 ，Lucy 有想要赶快来翻一下，来补足一下自己以前自然课没有学到的部分。其实，在蜜蜂分工合作，分雌、雄、工蜂3种类别嘛。以蜜蜂来讲，一个族群的成员就是3个，一个是蜂后，然后蜂后就1只，是，然后再来是雄蜂，雄蜂就负责跟蜂后交尾。那雄蜂的数量要看季节，在春天的时候雄蜂数量会比较多。那剩下的我们平常看到的野外看到访花的啦，或者99%都是工蜂。所以我们儿歌唱的大家一起去做工，就是工蜂，就是工蜂，工作的工哦，不是公共的公，不是对，也不是什么就是公的母的那个公哦，是工作的工，工作的就是工蜂。那在这个他们的沟通是不是有一种特别的模式？是跳舞吗？还是气味？都有，彼此之间都有。昆虫的沟通主要是透过气味，我们叫做费洛蒙。那蜜蜂是一个比较复杂，它是真社会性昆虫，所以它在个体之间沟通呢，会比一般的昆虫要来复杂很多。其中一个最有名的就是跳舞。蜜蜂会跳舞让同伴知道，那这个跳舞的目的是告诉同伴食物花的位置在哪里。因为蜜蜂的飞行半径通常是2到3公里。那当这个外勤蜂去外面采到蜜后，他要告诉同伴说：“我在外面有采到食物，有没有赶快去？这样的话你们可以找到食物。”那到底是东边2公里还是西边2公里？这个就要讲清楚，要不然你就会搞说，如果本来食物在东边，结果他同伴跑到西边，结果西边都找不到，那他就必须跳舞告诉同伴。那这个跳舞，他跳舞的这个叫8字，它分2种，一个叫圆形舞，一个叫8字舞。圆形舞就是如果食物是离蜂巢100公尺以内的，他跳这个圆形舞呢，同伴接收到这个讯息，就会出去蜂巢，只要在100公尺里面绕，就会找到食物。那如果食物很远，如果是2到3公里，那他就会跳8字舞。这个8字舞的那个8的那个中间一个那个角度，跟太阳的角度是有相关的。是，对。如果说蜂巢食物跟太阳是成一直线，它就会往上跳。哇，对。那如果是反方向，就是往下跳。就是一种 body language， 我用我的肢体来告诉你，多远的距离我们可以采得到蜂，就是可以授粉这样子。那我刚刚有问老师授粉的过程，我很好奇，就是它到底飞到那一朵花上面，它是怎么授粉，然后再把他想要的这些资源再把它带回它的窝里面呢？这是一个怎么样的过程？授粉是蜜蜂它去一朵花上面去采蜜的时候，或采花粉的时候，身上会沾附了很多的花粉粒。然后再跑到下一朵花采蜜的时候，就把上一朵花的花粉带到下一朵花上面，然后帮助植物授粉，这样子有些果树就会结果，所以这个过程叫授粉。所以它不仅是它自己需要一些能量，我需要这些蜜，那它同时呢也借由这个授粉，我这一朵花带到下一朵，去帮助一个大自然，算是循环嘛。对，就是说授粉的时候，透过授粉那个结果率的品质跟产量就会提升。所以老师在做就是城市养蜂，我们可以养在比方像是自己家里，可以养在自己家里。对，所以我在教这个养蜂学或是那个养蜂研习的时候，其实我的学生有些是住在都市的，可他很想要养蜂，那怎么办呢？他就可以养在窗台。而且窗台吗？对。那它养的地方还必须要有足够的蜜源因为蜜蜂会飞行2到3公里嘛，所以只要你住的地方附近有很多的植物的话，蜜蜂就可以采回来。是，对。那比方说像他今天很想要养，可是他没有办法怎么讲？
他很想要养蜜蜂，多接触蜜蜂，但他不知道自己是不是可以足够的蜜源或什么，他就自己种嘛。我们希望大家都来种大家都要种吗？对，因为蜜蜂它会飞行2到3公里啊，所以你自己种，也许蜜蜂会吃，可是你大家种的时候，也许你的蜜蜂就会飞到你的邻居家，去帮你的植物授粉，去帮这个植物有更好的这个。其实授粉的就是昆虫们有很多，比方像蝴蝶或甲虫，只是说在这个量上面，蜜蜂是最大的。对，那蜜粉园有没有分哪一种植物？就是大家如果想种，我从这些着手。刚刚前面有提到那个不同的昆虫它授粉，其实不同的花的形状跟它的蜜会吸引不同的昆虫来，这个在生物学叫做共同演化。有一些花朵很小的，它就会吸引可能比较小只的昆虫，然后有些蜜腺比较深的，就会吸引舌头比较长的昆虫。对，所以这个植物跟昆虫之间演化是很有趣的现象。OK， 我还听过一种说法，我觉得这边是一些蜜粉园的这个照片，对不对？像咸丰草啊，或者是大家可以种什么样的植物可以参考。这个是我们有一年就是列出来的，叫做可食蜜源植物。就是你种了之后，你这个植物你可以拿来吃，然后蜜蜂也可以拿来吃。对。但我们在推广蜜粉源植物的种植的时候，还是有一个比较大的原则，就是适时适地适种，然后尽量以原生种为主。好，对，那里面的像咸丰草，它算是外来种，那我们会放进去是因为它很常见，然后它又是青草茶的其中一个原料。OK， 对，所以我们没有鼓励种它，但是我们可以鼓励利用它。是，而且它又是蜜蜂很重要的蜜源。是。对，那其他的像是龙眼跟荔枝，那个就是台湾蜂农最主要的蜂产品的收入来源。好，那因为我先看过一些就是老师的相关教学课程的学生的回馈，比方像中仑高中的学生，他们很有趣，自己有做一个像是一个学期的成果小报告嘛，有剪成一支小小的短片，有兴趣可以搜寻一下然后它当中就有说到了，其实不同月份的采集到的蜜有不同的味道。对，比方他说9月、10月会有菜包味，然后12月有地瓜味，这是真的吗？秋天的时候，在台北市啊，有很多的那个行道树。那秋天的那个行道树开花的那个植物叫做白千层。就是它的树皮，我们一定常看到，住北部的朋友一定会常看到，它的树皮就软软的。是。对，然后它的花呢，像是这个奶瓶刷，白色的奶瓶刷。对，这个在和平东路、和平西路。然后中烈池一带合并一带常常有，所以它的味道形容的那个味道就是地瓜。对，那个是秋天会开花的蜜源植物，是很重要的蜜源。那这个植物它的蜜呢颜色比较淡，黄色的，然后味道呢闻起来的味道很像地瓜味。今天老师吃起来像，今天老师自己也有带蜜，这是老师自己养的蜂，然后对，这我在家里自己养的。哇，就是好几个蜂箱，对，然后收集下来。那这个又会是属于是什么味道？这个是春天的，如果是在北部，像我们在北部养，就比较会采收到的是酸藤。酸藤。对，5、6月的时候会有一种植物叫酸藤，它是台湾原生植物。那它的吃起来的味道就是酸酸的，有点果香味。对，就是它吃起来是酸的，可是入口是甜的。哇。对，所以不同的植物它的风味会不一样。所以我们对蜜蜂的味道，那个味蕾的味道，不是这么的绝对，就是应该要怎么样？其实随着季节，随着季节还要根据蜜源植物的种类，所以吃起来就是我们在自己养，在都市养啊，或者是在自己家里附近养。如果你没有特别去追某一种开花植物，所以为什么会有龙眼蜜？龙眼蜜就是在龙眼花开的时候，蜂农就把它的蜜蜂搬到龙眼树下。是，那蜜蜂呢，它采蜜的时候会有个特殊的行为，就是甜的会先采，然后量大的会先采。那龙眼就是甜度高、量大的一种蜜源，连我们自己都爱吃了嘛。对，所以蜜蜂就会去采很多的龙眼花上面的蜜回来，那蜂农就会把它当做龙眼蜜来卖。那我实在太好奇了，那为什么会有人说什么会买到假的？是因为现在的蜂蜜的需求量大于供给量，那有一些不肖的商人就想说，那我们就去进一些那个真的蜜，然后再用假的那个果糖把它混在一起。所以其实它应该叫做调和蜜，对，就蜂蜜掺伪。那至于像这种事情呢，我个人是觉得说，卖调和蜜，如果你是至少一定要标示确实，
而不是说你上面标你卖调蜜然后标真蜂蜜，那有一点像是我们比方吃东西，它是有点像是蜜蜂风味，它不是真的纯天然100%的。对，就是比如说你果糖，你就标果糖卖，然后如果它调和蜜，你就标调和蜜卖。其实最怕的就是它是调和蜜，可是不孝的商人就把它当做真蜂蜜来卖。是，这是一个这个在消费者的这个判断上，其实会造成很大的问题。好，然后先前在粉丝团我有看到老师有贴一篇是，不是所有的这个花粉源都是良好的，比方像槟榔花，这个是会影响到他们的生存吗？还是？哦，不是。你讲的那件事情，是因为在台中中部南投的山区常会种很多的槟榔树，是。那槟榔在种植的过程会喷农药。哦，对，所以不是花的本身，是因为在种植的过程当中，我们会去喷洒农药。对，其实这个其实一直以来都是一个很大的冲突跟问题。其实果树需要蜜蜂授粉，但是果树在结果期间又怕害虫，所以就会喷农药去把害虫抑制害虫的数量。那你一个农药一喷，它就有点像无差别攻击，就是所有的昆虫都必须死掉。我之前看到一个报道是说，如果蜜蜂它在采蜜的过程或者是它授粉过程当中，它接触到农药，可能会导致它的就是采蜜的能力降弱，它甚至发展成它的可能脑部病变等等的，这些对他们的生态来说都是非常严重的影响。所以友善环境，比方说我可以从自己我种花，种一些蜜粉源的花植物，然后或者是说我们家种菜，可是我尽量不要去用农药，这都是友善一个环境的方式。对，像我们在推动养蜂的过程，最终的目的不是让每个人都成为蜂农，而是希望透过蜜蜂去了解蜜蜂生态，它对环境的影响，它跟植物的关系，跟人的关系。当我们愿意去了解它的时候，如果发现我们需要关心它，也许我们可以多种点蜜源植物，至少让不管是你养的，还是别人养的，还是野生的蜂类，能够减少饿肚子的机会。是，老师，刚刚我们的小编有问说，那蜜蜂会不会认主人啊？你养了好几箱它认得你，它会不会去别人家采蜜之后它就回不来了？回不来有几个原因啊。第一个可能是刚讲的农药的问题，例如说这个有比较重的农药，它就死在外面。那如果是这个比较低剂量农药，它可能就会把这个很少量的农药带到草里面，然后幼虫吃到之后呢，它在长大过程虽然可以变成一只成蜂，可它学习能力就出现异常，就像刚刚Lucy讲的。对，那蜜蜂正常的蜜蜂在采蜜的过程当中，它都会认家，就是蜜蜂是忠心耿耿的。它一开始蜜蜂羽化的时候呢是不会飞的，我们叫内勤蜂。那之后它会透过试飞这个阶段呢，锻炼它的胸部的肌肉，然后练习飞行，然后认家的位置。等到它变外勤蜂以后，它就会外面采蜜回来，然后就会知道家在哪里。那有一些蜂种，它的这个定位能力很好，就是它每次出去都可以很快找到家。那有些蜂种，它就容易迷巢，就是飞，然后不小心路痴型的，它跑到隔壁去。对，是，就会常常会有这种状况。那为什么我们有听过一个说法是，比方像蝴蝶效应啦，或见小知大，为什么会有一种说法是蜜蜂是一个环境的指标？因为在植物授粉的植物在生长的过程当中，需要蜜蜂来授粉。其实每一种昆虫，不同的昆虫都会帮植物授粉，但是在所有昆虫里面，蜜蜂的授粉的效率是最高的。所以当我们缺乏蜜蜂授粉的时候，整个食物的生态、植物的生长环境的生态都会受到影响。所以这个也是在农业发展利用上面，我们还是需要透过这样子的一个媒介。对不对？这是老师所推广的。我不仅只是养蜂，其实它后面看到背后的意义是整个大环境的生态。那在今天开播前，老师我跟我们分享的一个故事是，其实我不仅是对生态，我对教育，是因为老师还在比方像高中、国中、社大都有授课。那有一个分享，我觉得很棒的是帮助学生。就是生态这件事情帮助学生改观，或者是帮助学生学习这件事情对他来说激发了兴趣。对，要不要请老师跟大家分享这是一个什么样的故事？对，就是有些高关怀的学生他可能不太喜欢乖乖坐在教室里面去翻书背东西，他就不喜欢看字嘛，对不对？对，或者是说，其实现在108课纲推动的时候，其实很多的多元管道学习能够帮助不同特质的学生有更多的学习的机会。那蜜蜂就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材料。蜜蜂在生长过程常常就是我们会有很多不同的变化。如果我们把蜜蜂带到
带到我们的学校里头，透过蜜蜂当做一个材料，让学生了解蜜蜂的生态的时候，那他就会去关心这个蜜蜂的发展状况。那再就是蜂产品的之后的利用呢，也可以帮助学生去了解一些化学东西，例如像是蜂蜜手工皂。那例如他在做皂过程，他可能没办法乖乖的在教室里面去背那些化学式。可是他对蜂蜜把它做成皂，他有兴趣，对，他就会透过蜂蜜做手工皂建议，他就知道什么叫皂化。对，他就会学一些很多化学知识，然后透过蜜蜂学生物知识。那甚至如果这个学生他对于蜜蜂就是很感兴趣，所以他就很认真的去学怎么养蜜蜂，也许他就成为一个蜂农，至少他是一技之长。这个是老师在推广就是城市养蜂的时候看到的一些变化嘛？学生因为这件事情，然后他有一件事情让他专注度是高的。我觉得这些老师刚刚讲的高关怀学，他只是没遇到你。没有，其实很多老师都老师的课程非常的有趣。像我们在中仑高中协助社大跟中仑高中合作在开课的时候，其实很多像辅导室的老师、自然科的老师，其实他们都非常专业，然后就会希望透过这个养蜂的一些材料，跟他们课程做结合。对。那如果说我今天想要对养蜂这件事情，怎么办？我又不是一个相关科系，或者是我想要多认识，有没有什么管道？像我在社区，在松山社大每年会开2次的养蜂班。2次在松山社大，对，3月的时候会开一次，然后9月的时候会开一次。所以如果各位对于蜜蜂有兴趣，不见得你要养蜂。那如果你想要养蜂，我们这个课程是教你怎么把野蜂跟西洋蜂养好。那如果你只是想要了解蜜蜂生态或是整个环境的状况，其实这个课程也可以帮助你做这些深入的教育。那也可以上这个脸书来搜寻城市养蜂，可以看得到老师就是对环境的关怀跟对蜜蜂生态的一些见解，而且都非常详细，还附图片跟解说，比方刚刚的虎头蜂的种类，或者是蜂巢的种类等等的，然后以及老师今天带来跟松山社大一起发行的这个公关品。那我们很幸运啦，我们可以拿到，如果有就是我们的团友，台湾你好的团友，其实很有学习性，很想知道的话，他有没有其他的管道可以看得到这样的公关品呢？可以联络松山社区大学，对，或者是私讯我可以去给你私讯小编这样子，对。会不会我们这样建议曝光之后，我们的团员们就是你知道把你的留言给挤爆了？好，我们今天非常谢谢蔡明宪老师来到我们台湾你好台湾新事的现场。我觉得今天自然课呢收获非常的多，那也希望老师今天说，真是太不巧了，没有带一些像是 demo 的样品啦，或者是标本啦。对，以后有机会可以带这个蜂巢的那个标本给大家看。我刚刚真的以为老师会带一整个蜂窝过来。如果照，我一定带过来给大家看。真的吗？好，那我们就期待我们的自然课有第2堂喽。好，谢谢老师，谢谢，拜拜。谢谢各位观众，谢谢。